当狗子听到开空调后，我开空调喽，要不要进来？要。哎，停！又想送我空调啊？不是你叫我来的吗？说电费贵啊，这个月咱们电费都超了。怕什么呀？哎呀，给红包是吗？哎，行，我看有多少钱。都拿去吧。哦呦，天哪，这么多钱啊！行，给你安排，快把门给关上。好嘞，走你。好，我给你开空调啊。好。哎呦，真热啊，没空调可不行啊。